我快点尝我银芳的新菜。啊，那俺给俺吃了。那你再吃下这个嘛。啊，不吃了不吃了，你个人吃，我就开挖。什么时候连肉都不吃了？啊，这样子太爽了！你能不能看准一点嘛？老弟，这个真的好有意思，我应该跟你一起来补哈。